蓝白合到底讨论多久了？为什么感觉好几个月对啊，这个2、3个月全部都在讨论问题像蓝白合肥皂剧啊，有一些肥皂剧说啊搬来搬去，像以前我们台湾第一出连续剧叫做《晶晶》，晶晶为了找妈妈，明明要找到了，突然间妈妈又从后面走了，然后呢，女儿要碰到女儿从前面走了，然后呢，单单这样子找妈妈哈，你知道我们看了好多年呢。所以你看找爸爸，啊，然后又去找爸爸，所以你看这肥皂剧，可是大家都喜欢看啊。对啊，但是说真的，大家不腻吗？大家不腻吗？就是至少大家很烦，可是还是要看，真的很烦。对，但是还是每天看。但我觉得很好笑的就是说，他们吵到现在，那我觉得这实在是。我自己也觉得有点讽刺啊，因为像我们现在是现任的立法委员嘛，志杰委员应该也会深有所感。但即使我们现在正在选举期间，我们还是不断的会收到很多的陈情，那哪边有建设需要处理，哪边有陈情要处理，都是要马上去。结果我们看到这几个大头蓝白大头在那边玩这个大风吹，我就很想问啊，这几天这个新北市耶诞城开始了啊，你侯市长，新北市耶诞城你的塞车已经处理了吗？那像柯主席他刚卸任嘛，结果没想到，台北市就出现了一堆这个房屋倒塌呀、天坑啊，他真的就是拍拍屁股就走了啊。对于这些事情都，他说这个蒋万安去处理啊，都没有对他因为蓝白合，所以蒋万安帮忙处理啊。所以就变成是蒋万安，对啊，我就觉得很夸张。那第二就是说，其实我们之前也讲过嘛，因为我们办公室私下也会讨论说蓝白会不会合。那我的说法一直都是，我觉得柯文哲这个人，他唯一的中心价值信仰就是觉得自己好像有机会。所以我觉得正常状况下，蓝白是不会合的，除非今天真的，你看登记剩2天，如果今天登记剩2天，真的发生了什么事情，柯文哲的民调大崩盘，然后他就会觉得说，我真的没有机会了，这种时候才有可能是合啦，才有可能蓝白合。